放心吧，这个事我来办。去吧，柳德子，老爷，带上钱，跟着哥哥，有人欺负他，你给我揍了他。是老爷。 出事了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少爷出什么事了？你快说！是荣良，是那荣良那个老贼把少爷交给冯德林了。什么？荣良为什么把少爷交给冯德林呢？他们说少爷杀人了。冬雅，你快去吧，去晚了就怕来不及了。张顺，不是说少爷在城里一切都好吗？出这么大事儿，现在才告诉我。冬雅，我错了。什么都别说了，快收拾东西，马上上路，走。荣良，这十几年的账，看来到了彻底了结的时候了。哥哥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我怎么会难过呢？我又不是真的离开家，只是让我爸去救杜公子而已。现在看我妈妈的。 小姐，买盆花吧，很漂亮的，买一盆吧，小姐。看一下。老板，这多少钱啊？3箱。哦。哎，那这个呢？5箱。哦。哎，等，哎，你疯疯的，你给拿我花，你我信，他拿我花。哎呀，哥哥，那什么啥，快给钱，给钱啊！ 拿你几个破花盆，你叫什么玩意儿呢？掏给你踹了！啊，叫什么你？啊，再叫唤你？拿你几个花盆，你叫啥你？给你一块大洋，够不？来，滚！出来了！哎呀，哥哥。 出来了，终于肯出来了。没有，这不是刚来吗？这不是。你看，这个花盆呢，现在是砸在地上。要是你再跟着我呢，这个花盆就砸在我的头上。听见了吗？不许再跟着我。娟儿，走。哎，哎，六哥，跟不跟呢？ 干个屁呀！那咋整啊？回去见老爷呗，咋整？老爷，那我和老三是实在没办法，那格格他也不理我们了。你们这就没办法了，动脑筋接近他嘛。啊啊啊啊啊 关东红，哼，你没想到吧？我今天来，就是想问清楚，我关东红和你有什么不解之仇？我和乔哥只不过想过一段平稳的生活，可是你为什么要跟我们过不去？我今天来，就是找你算账的。嗨！嗨！ 嗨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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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受伤了，您扶我上楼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兄弟，昨天晚上童胜金情况怎么样了？你能告诉我吗？告诉你吧，那不是我们妇女干的，是日本人干的。几把破断路的童胜金打破了几个酒缸，听说孟公子还跟日本人干了一仗，双方都死伤不少人。那孟公子情况怎么样？我这倒没听说。昨晚上师长去了童胜金，向孟家表示敬意。哎，听说你小子也挺勇敢的，那个蔡秋明是不是你杀的？不是我干的，是日本人嫁祸于我。那么说你真的是被冤枉的？那你好好待着吧，等过了这阵子，我们师长自然会放了你的。哦，谢谢啊。您先躺着，我这就给您抓药去。等等，我让你打听的事儿，你问了吗？啊，打听了。那个杜公子倒没受什么罪，好米好面吃着，只是被看进来了。知道了，你去吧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六哥，今天要不是老爷拦着，哎，我就不信他关东红能躲过我枪里的子弹。话让你说的，我的枪给他背着呢。我六哥，大哥还是大哥呀，关键的时候还是护着咱们老爷。今天要不是他呀，咱们俩的人可丢大发了。哎，三儿，我跟你说，咱们老爷的性格咱们是太了解了，老爷是绝对不会放过关东红的。今天之所以没让咱们动手，那是冲大哥的面子。我看这么的，你呀，一会儿赶紧去打听一下，啊，看看关东红的下落，回来告诉我，好不好？行，那去。哎，问完了以后，你再去问问老爷，看老爷啥态度。行，赶去吧。哎，不对，刘哥，我去了你干啥呀？我这还等你啊。哦，等我。那行。听着，好好照顾好楼上那位姓刘的先生，找最好的大夫给他疗伤。是。记着，他要出了岔子，我扒你的祖坟。老爷，关东红的下落弄清楚了，他就住在城东张顺的家里。刘哥，整明白了，关东红在城东张顺的家里。跟老爷说没？说了，老爷没言语，什么话也没说，转身走了。
我说六哥，不行，咱明的不行，咱来暗的。我就不信关东红三头六臂，这活我去做，行不？你看行不行？这个他妈关东红，你说大哥对他啥样，他不知道啊？谁说不啊？还对大哥下死手。三儿，这么的，另几个人你把张叔家给我围起来，啊，给我整严严实实的。我先跟老爷说一声，听老爷啥意见。只要老爷说动手，你给我往死里整。哎，给我利索点。好，我这就去办，行吗？张顺，东家，你也累了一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东家，你也早点休息。哎，我想一个人待会儿，你先回去吧。哎，拿你试问，是老爷，其他的事就不要再管了。老爷，那关东红那怎么办？我已经让老三把张顺这围起来了，就等你一句话了。你怎么就听不明白我说的话呢？我让你什么事都不要管了。老爷，可是你，去把老三叫回来。不是，老爷，快点去。那老爷，那我去了。掌柜的，六爷。这两天我们家隔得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没啥事儿了。没啥事儿，那就好，好好伺候着啊，伺候好了就赏。要是有啥差错，我跟你说，饶不了你啊。没事没事。那行，你赶紧跟我俩找个房间。好，请。爷，楼上请。掌柜的，掌柜的，夫人，您。有什么事儿吗？啊，请问柳先生住这儿吗？是啊，是住这儿。请问柳先生怎么样了？被人打得不轻，还在楼上躺着。夫人您……啊，这是我给他熬的药，让他喝了吧。啊，你就告诉他，我当时昏了头，让他好好养伤。夫人，您不上去看看了？我不想见他。伙计，这是100块大洋，还有药方子，有劳你费心了。啊，夫人，您怎么称呼？啊，他知道的，你告诉他，我来找过他了，让他一定好好养伤。柳爷，柳爷，起来吃药了。哦，这是一位夫人送来的，她对您可真好啊。她人呢？走了。走了？嗯。我去看看。哎，慢点。
刘爷，他没留下什么话吗？留了，他说他那天呀是昏了头了，让您啊好好养着。看来他是不想见我。对，他说他是不想见你。这是何苦呢？都怪我失信于他。难道我们真的没有缘分？哎，伙计，结账。哎，小姐，饭钱已经付过了。怎么回事？我们住店的打店钱，吃饭的打饭钱，用不着别人充好心。请小姐息怒，我们是做小买卖的，也左右为难，还望小姐见谅。你记住了，下次再收别人付的钱，我们就不再来你的店了。算了，不和你计较了。我问你，这附近有没有什么地方可以做工？啊，这位小姐，这儿有一个东方货站，那儿可以做工，您可以去那儿问一下。东方客栈在什么地方啊？他们平时做些什么买卖？你能不能现在带我去一趟？这不行啊，小姐，如果我出去的话，肯定会被老板给开除的。算了，你就告诉我怎么走好了。那到底是做什么的？啊，他们是把货存在码头，然后倒卖出去，雇的人可多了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记住，下次不要再收别人的钱了。你下去吧。是，小姐。我走。小姐慢走，下次再来啊。老板，我们要干活。我们这儿不收女的。哎，玉儿，帮我忙。哥哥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哎，小姐，你们是哪来的？小姐，这可不是你干的活，小心别踩了你的腰。关你什么事？哎，小姐，是不是没钱花了？还有比这更挣钱的呢？去你妈妈！你说什么呢你？找死啊！滚！哥哥，你不能这样作践自己。哎，就算你不替自己考虑，你怎么也得替老爷子考虑考虑啊！你说你这么干，老爷子脸往哪搁？哥哥，三叔给你磕头了，给三叔个面，回家行不行？三叔给你磕头了。玉儿，咱们走。哎！我是真服了你了，这样。你们俩啊，旁边歇着去，三叔有劲儿，三叔一个人来行不？玉儿，哎，哥，来，我来。玉儿，走。
想死啊，六爷，我无期哪儿得罪您了？您就说，您就让我死，你也得让我明白明白不成？好你个兔崽子，你不是想死吗？是不是？我他妈今天就让你死个明白！你给我站起来！给我看，看这是谁？六爷，那谁呀？那是谁？啊！说出来我吓破你胆，那是我们家格格，何硕格格，格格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格格，哎呦格格饶命啊！格格饶命！这儿怎么了？起来，快起来！亲，你饶了我才敢起啊！你误会了，我不要钱。来，快起来，起来！饶我，你饶我。你们俩搞的鬼什么？格格，你千万别误会，我们是想误会。我误会你们了是不是？你看看你们两个，多威风啊！大清国十三衙门的高手，人人都怕你是不是？可是你们两个不要忘了。现在是民国了，格格，我警告你们两个，还跟着我是不是？啊，你们两个再跟着我，我就死给你们看！格格，哎呀，我的小姑奶奶，你别难为我们好不好？格格，我说六哥，不是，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啊。要不这样，我在这儿盯着，你回去跟荣爷说一声。你说，说什么呀？啊，那回去说什么呀？说咱们俩无能，还是说格格他？你就说，不，你看什么？你看什么？你看，滚！你就说咱俩这个差啊，实在是没法当了。老爷，哎，德子，格格怎么样？没什么事吧？老爷。这差我是没法当了。今天我和老三跟格格到了货站，格格看到我们俩以后特别生气，还差点没闹出人命来呢。老爷，他这是和你赌气，你赶紧想个办法吧你。那你俩就不会离他远一点？老爷，你说那离远了，一眼照不到，那出点什么事儿，那我怎么向你交代啊？那远了不行，近了不行，那你要我怎么办啊？我求他去啊，找冯德林要人去啊。老爷息怒，那是我无能。德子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我只要求你保护住哥哥，啊！是老爷。走啊！我们要回家了，啊！你这不是在收拾东西吗？收拾东西就要回家啊！我告诉你，我们是搬家。搬家？我们搬到乡下去，让他们再也找不到。啊！到乡下去啊！哥哥，我们还是别去了吧。好啊，你不喜欢去你就不去喽，反正我也不会勉强你。啊！我喜欢还不行吗？自愿的？自愿的，绝对是自愿的。好，帮我收拾东西，跟我走。
哎，小姐，您这要走啊？掌柜的，帮我算下房钱。小姐，房钱已经付过了，您这要上哪儿去？那就用不着你管了，我们走。掌柜的，看见我们家格格了没有？他出去了。出去了啊？他说没说他去哪儿？他没跟我说上哪儿，反正是出去了。格格，咋了？格格呢？坐一辆黄毛车走了？你还看什么追呀？你这是？什么？他们到乡下去了？是的，老爷。老三，马上备车，我们立刻就去。是。好，夫人，这就好了。知道他在哪儿，我就好办了。我去把他弄过来，放心吧。走。什么时候学会做面了？看玉儿，咱家格格就是能干。哎呀，好香啊！这比老佛爷的御膳房做的还香。来，阿玛也尝一口啊。照着说吧，你来到底什么事儿？阿玛想女儿了呀。玉儿，你先吃饭。衣服我来洗。吃饭，吃饭，玉儿，吃饭吧。这儿没你的女儿，走吧。哥叔啊，真生阿玛气了，啊？哥叔，你这，哎，哥叔。你也是阿玛奇，你妈也是阿玛奇，那阿玛不成一个孤老头子了？嗯，你不可怜。大叔，你看你妈昨天晚上，大叔，大叔，哎。还上哪儿？逢军行营。荣大人到。荣先生，请坐。荣先生，我现在是过街的老鼠，人人喊打。你能到我的行营来，我真是深表感谢。不过，你不会是来落井下石，或者是来看我的哈哈笑吧？冯将军多虑了，我荣某不是一个爱看别人笑话的人。你们军界的事，我不想多问。我今天到这儿来，是有个目的。哦，我希望你能看在多年的交情上成全我。我想跟你要个人。要人？你要谁呀？杜乔哥。
你要他干什么？这你就别多问了。总之，我是会领你情的。哼，嘿，情，荣先生，情算个什么东西呀？我和张作霖那是一个头磕在地上的，情同手足，可到头来怎么样？关键时刻他照样给你下黑手。这个杜桥哥嘛，对我来说没有什么用，我可以放了他。可是今天你来了，那我就不会放了他，我还要让他给我挡挡枪子儿呢。你是当真不给吗？不给。我要当真不给的话，你又能奈我何呀？这个我知道，将军，手握重兵需要的是大量的军火，而你我之间也做过不少的生意，我想冯将军不会因为这个事情而影响了我们合作的精神吧？将军，你说呢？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吗？没什么。你在要挟我？我也是迫不得已，希望将军不要再逼我了。哼，逼你？荣先生，你也太小看我了吧？你以为这全中国就你一个人做军火生意吗？我就不信这有钱我买不到军火。常言说得好，有钱能使鬼推磨吗？就没有办不成的事情。咱别说军火了，就是军舰我也能办到。荣先生，你说对不对呀？这杜桥哥我说什么都不能放。将军当真不放他吗？不放。冯将军，你不要欺人太甚了。哼，我欺负你了，你还能把我咋的？你告诉张雨婷，我既然赶到这儿来，我就不怕欺负谁，你想怎么的？我一个老百姓能把冯将军你怎么的呢？哼，好，你不给人告辞了。宋哥，玉儿，你陪我在这儿干这样的活儿，辛不辛苦啊？这种工作我以前经常做，有什么辛苦不辛苦的？我倒是担心你啊，老爷知道了肯定骂我。不就是洗衣服吗？有什么不习惯的？哎哎，格格格格，我洗我洗。哎呀，你就给我洗行吗？好啊，下次由你来洗，我来晾。行。格格。六叔，你来干什么？回去干怎么办？我不知道农工管一粒米，照样活得好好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这次来不是为了别的事，是为了你的事。我有什么事儿啊？刚才老爷到冯德林那里去了，无论如何要他放了杜公子。答应了吗？我也为这事儿恼火呢。冯德林那个王八蛋就是不放人，老爷怎么说他也不放。杜公子在哪儿？在冯军大营啊。玉儿，我们走。哎，格格，哎，格格，秘书，是老爷，给北京发电。段祺瑞总理阁下，辽东形势紧急，冯德林兵逼锦州，以武力要挟张作霖，并提出种种非法要求。在军中，冯德林夹带不法法国商人艾伦博士，并且潜入同盛京探取国宝，大行卖国之道。据线索得知，张作霖已与日本守备达成协议，要共同抗击冯军。战争一旦爆发，各国在华利益将受到重创。美英法俄军务帮办荣梁拜请总理阁下扶雷卵于既倒，救民众于倒悬。行了，就这样发出去。是老爷。
见着女儿了吗？她不肯回来。哼，我就差求她了，她就是不肯回来。我就知道她不肯回来。她呀，是要你先把那个杜公子要回来，她才肯回来。我刚刚去了冯德林那里，碰了一鼻子灰，自讨没趣。他不放人。哼，本来啊，他抓了他也倒无所谓，见我去了，他偏不放。那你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你呀，你平时还说没有你办不到的事情，可是现在呢？哎，杜公子这个事啊，我也没想到会这么的难。冯德林太嚣张，真是一点面子都不给。杜乔哥要是救不回来，女儿啊，回家的一点希望可就没有了。他就这脾气。冯德林现在是翻脸不认人，他自以为了不起了。你不知道他说话多难听。他这么霸道。哼，该说的我都说了，可他就是不肯放人。哼，不过夫人你放心，我荣良也不是好惹的。我要让冯德林好看。我不管，我只要你把女儿给我找回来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答应你。你还是去念你的佛吧。麻烦你把这封信带给杜公子。小姐，不是我不愿意帮你送信，可是我们上次吩咐了，谁都不可以接近杜公子。给你这个。那好吧，我帮你试试看。哎，你别在这儿待着了，赶快走吧。好啊，谢谢啊。杜公子，请喝茶。杜公子，你还好吗？我是何硕。自从那天以后，我恨死我爸爸了。现在我已经离家住在外面，我爸一天不救你出去，我是不会回那个家的。我不愿意再失去你了，我要等你回来。格格，来信收到了，你等着吧，他们总会有一天放我出去的。我会再跟你一起上北普陀山，听你讲北普陀山的故事。哥哥，杜公子在山上都是变什么呀？还好，他说总有一天会把他放出来的。现在问你好呢。是吗？杜公子可真是个知书达理的人啊！我算什么呀？难为他还能想着我。哎，哥哥，这下杜公子给你来了信，你该放心了吧？哪能放心啊，他现在还关在里面，也不知道哪天才能出来。他信上不是说了吗，总有一天他会放出来的。格格，你就耐着性子再等等吧。啊，现在也只好等了。嗯，啊，张顺怎么样？有消息吗？有，东家，我已经打听清楚了。荣公馆的人说，少爷下山以后就直奔同盛京了。少爷就是从同盛京送给冯德林的。什么？他们把乔哥送给冯德林了？
月照关山路途远，走过我几杯杯，酒过千杯，那是谁？男儿不说醉，好马快到姑娘眉，强闯不进。防卫身后都是老乡。